很多车友们都在问我啊，特斯拉的核心动力总成是怎么来的？今天我就带你看一看特斯拉如何进行一个驱动模式的。首先，它通过这个电池进行一个直流电，就是往这边走到了这个逆变器，然后这个逆变器呢，把这个直流电变成了交流电，再往这边就来到了我们的电机。电机呢，是干嘛呢？需要这个交流电来驱动这个电机，有没有？这个是转子，它这个通过这个旋转啊，这齿轮旋转来进行一个速度的总成。来，再往下面看，看没有？这个就是电机内部的一些核心，都是它的轴承，看没有？其实它的整个的驱动模式跟内燃机差不多的，只是从内燃机变成了电驱动，核心的在哪里？核心就在这个位置，看没有？这就是很多人都没见过的这个什么？这就是电机的一个转子，就是它旋转的时候就靠这个转子来转。然后这个特斯拉的这个转子呢，已经有10年的历史了。来看这里知道这个磨损度，发现没有？它对比内燃机那些磨损度的话没有那么高，因为里面没有进行一个燃烧或者是有一个温度在里，它只是一个电驱动。然后的话，像这电机油，你看没有？这个10年用的电机油都成这个样子了。然后呢，电机会不会坏了？其实像电机这种啊，轴承这些啊，如果你经常看发动机的车企会发现，其实电机这个轴承呢，其实它还是没有发动机那么精密。坏的最多的就是这个位置老化，30万公里左右啊。真正要坏的话，就物理坏的话，一般到30万公里以上，它肯定才会存在一个物理的损坏。而日常损坏的，不管是渗水也好啊，还是撞车也好啊，损坏最多什么？损坏最多就这个地方，就这个逆变器，这个才是核心。驱动电机的核心就是这个逆变器。而逆变器大家都知道，看没有？这个老款的逆变器啊，它用的还是老旧这个 PDC 电路板的技术。来看这里，看这里。然后的话啊，正常损坏就这个逆变器这里，包括这些电阻啊，这些它的一个寿命，虽然说寿命大概10年左右，但实际上大家都知道，一旦通电，它就有一个损耗，大致的一个返厂返修的时间，根据我们的经验的话，像逆变器的话，大概是8年到10年，20万公里左右，它就会出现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问题。问题最多的就是这个电路板啊，它用的是老旧的一个技术，看没有？都还没有用上最新的 Model 3 2021款的 Model S 的那个 SiC 碳化硅技术，用的都还是老的这一套 IGBT 技术。这就是为什么特斯拉的这个电门踏板，它那个输出的动力非常直接，基本上你一踩它就能给个直接输出，就是因为它的整个电控做得好。然后的话，很多人担心的这个电机问题啊，其实像这一台16年的 Model X 啊，已经开了将近8、9年了，都没有出现电机问题。最关键的就可能就换个电机油啊，然后啊就是电机逆变器，主要核心还是那个电机逆变器。大家都知道，刚刚也给大家看到了，电机逆变器的主要作用呢，就是把咱们的电池的直流电变成交流电，驱动我们的这个转子跟齿轮这一块。所以说，如果你的特斯拉也遇到了不知道该怎么解决的问题，或者是出现了趴窝啊、空调问题不知道该怎么解决的，都可以联系我。